Not sure if you know this, but when we first met, I got so nervous, I couldn't speak. In that very moment, I found the one, and my life had found its missing piece. So as long as I live, I love you. Will heaven hold you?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tonight. What we have is timeless. My love is endless. And with this ring I say to the world, so as long亲爱的胡宝宝、胡萝卜、胡姐姐、胡美女、胡小慧，今年2023年是我们的第七年，更是我们新篇章的开始。一路上轰轰烈烈的爱情故事，未来终于有机会可以说给我们的小孩听了。我愿意这三个字已经藏在内心那么的久，多想大声的说出，这次我会毫不犹豫的大声说出来。谢谢你愿意成为我的严太太。最后我要感谢神，我们的爱因为神先爱我们，我爱你一万年。亲爱的嘉靖 AKA 港袜子，这一天终于来了，你期待吗？这些年我们经历大大小小的事，陪伴彼此度过每一个重要的时刻，谢谢你包容我的情绪和任性。一辈子是一条很长的路，让我们一起努力，请多多指教咯。相信未来你会是一个好丈夫、好爸爸，我也会学习成为那个好妻子、好妈妈，我爱你哦。
运动一下，再凶一点点，再凶。他走到哪你就看他。哎、老公，你是刀子是不是？好，给送给他。然后我要感觉很惊喜，你感觉有点太快了。好的，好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。老公，你把他手拿起来，轻的别掰掉。好，你的身体快。哦，好油条。再一张，下台一点点。还挑眉呢，好，老婆先假装很轻啊，假装。太夸张了。跑跑。哎，你不能跑太快。跟不上啊。好，丑一丑一，好，丑一丑一哦。好，来 go go。好啊。有点快，好苦啊！老婆看我笑开，好，老公再疼一点。Oh my god！ 老公下来下来，老公你怎么变红色了？不要紧的吧。